看看新闻网。那接下来呢，我们要连线的这位嘉宾啊，可能他切身体会给大家的感受是更深刻的。我们马上就来连线北京演播室的功勋试飞员徐永林大校。徐先生你好。你好，主持人。你看刚才我们在那片子里看到了，就是当这个飞机失控之后啊，飞行员他当时好像也不太明白发生什么状况，到机长过来说拉高拉高拉高，但是已经来不及了。那您是试飞员，您也曾经在您的试飞的过程当中遇到过类似的非常惊险的情况，能不能告诉我们，如果一个飞机它出现失控的状况，能够给我们反应的时间有多长？那个时候一般我们该怎么做？飞机的失控包括解体，其实有两种模式。一种呢，就是飞机本身结构没有破坏，因为某种原因对动力系统或者操控系统产生了重大干扰，那么飞机无法操控，然后呢垂直下坠，这是一种模态。第二种模态呢，是由于某种原因，比如说外力或者是内部的爆炸所引发的，飞机在空中直接解体，然后的坠落。那么这两种坠落的模式其实是不一样的。那么我刚才讲的第一种模式，实际上飞机是基本完整，当然说在坠落过程中可能会因为速度的增加，飞机最终因为空气动力的增加而强度不足而解体。那么由于第一种啊，就是第二种，由于结构的破坏所产生的这种解体，又有突发性和渐变性这么一个两种状况。那么从法航的这个事故可以看出来，这个飞机实际上是因为强度的问啊，因为某种故障原因使得飞机速度超限，然后呢强度难以承受，然后呢逐步破损。一个很重要的信息就是座舱失压，座舱失压其实就表明飞机这个机壳表面的某一些部分已经裂开，导致舱内的气体泄出，这样的话舱外和舱内的这种高压的这种压差比就不存在了，使得飞机啊整个泄压，然后逐步最后就解体了。那么在这种由于某种外力所引发的飞机的解体过程中啊，我们可以分析的有这么几种，比如说由于外部的像气象原因这种对飞机的一种破损，第二呢就是因为于飞机内部的爆炸或者燃烧，那么这种爆炸或燃烧所引发的这种断裂或者是这种解体是非常迅速的。那么第三种呢，就有可能由于局部的这种破损逐步的这种故障扩展，使得飞机最终强度难以承受，然后解体。那么无论说哪种飞机的解体，那么最终它坠落的形式和我刚才讲的第一种由整个机体啊基本完整而坠落这种状况也完全不一样。那飞机在空中解体以后，坠落的散落的这种残骸的面积将会非常之大，但是呢它会给寻找啊，就是事后我们的故障，就是这个就是救援人员寻找飞机残骸提供很多方便。因为如此多的碎片，必然会有一些碎片浮在水表面，而如果飞机是一个整体的坠入水中，那么它在水中触水那瞬间爆炸，那么它的散布面积非常窄，很快由于这个飞机是一个金属物，它会沉入水中，那么这样呢就给后续的救援和搜寻人员带来了很大的困难。在这边我还想讲一讲关于搜寻的一些专业知识，就是飞机上的碎片无论是多大，比如说以半米级的或者米级的甚至于十米级的这样的这个大块的这种破碎的物体，它单个物体的发现其实是非常困难。但是如果飞机的这种残骸散布在某一个啊固定区域方位内，那么这些残骸所形成的整体的这种啊外观效果，无论是从飞机上、船上，甚至于从卫星上，都能够非常轻易的识别。这就是我们世界上的一个专业上的一种原理，就是当物体连成片或者连成线以后，单个物体就比单个物体更容易发现。